朋友们，大家好！你们琢磨过没有？一个国家拼命进口，花出去的钱远远超过出口赚回来的，这种日子能撑多久？大多数人听到逆差两个字，下意识会觉得这是个坏事，尤其还是持续的逆差，那肯定出大问题了。但你要是把这事摊开来看，很多看似反常的东西，其实藏着一套完全不同的逻辑。今天我们要聊的越南，现在就处在这样一个节骨眼上。我们先回到事情的原点，这是怎么开始的？越南这个国家过去十几年的经济故事，其实就4个字：出口加工。说白了就是买别人的原料和零部件，回来组装一下再卖出去。它自己是没有什么完整的工业底子的，吃的就是全球化这碗饭。但这碗饭你只要端起来，就注定有一个毛病，你的命脉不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今年前7个月，越南一口气干出了205亿美元的贸易逆差，这不是小数目，是几十年来最高的一次。钱花哪里去了？进口花了，进口增速超过 30%， 而出口呢只涨了 20%， 这中间10来个点的剪刀差越开越大。你去看他买进来的东西，芯片、元器件、各种原材料，大部分从中国、从日韩拉过来，吭哧组装好，再贴上越南制造的标签，转手卖给了欧美。这个画面我们先记住。接下来要看第二个更扎眼的数字，越南对美国的贸易顺差，前7个月达到了753亿美元。你看，卖给美国人这么多，按说应该赚得挺多的，对吧？但你再往另外一边看，越南对中国的贸易逆差更高，773亿美元。这个算数很简单，从美国身上赚来的每一块钱，不光全部打进了从中国买东西的成本里，还得从别的地方再掏20亿美元出来填窟窿。这哪里是在赚钱，这简直是在跑流水。你辛辛苦苦干半天，账面是平的，甚至还倒贴，真正落袋的也就是那点加工费。而那些原材料的利润、核心部件的利润，大头全留在了别人手里。这么一看，他所谓的对美出口，更像是一场披着贸易外衣的转运游戏。这个时候可能有人要问了，越南自己的外汇家底能经得住这么烧吗？这才是真正让人捏把汗的地方。越南的外汇储备满打满算不到1000亿美元。你要知道，对一个国家来说，外汇储备就是过冬的粮食，是应对风浪的压舱石。这7个月里，他吸引进来的外国直接投资也就是152亿美元，这点钱根本堵不上205亿美元的逆差大洞。上下那50多亿的缺口怎么办？只能动家底，从外汇储备里往外掏。这就好比你家1个月工资8000，房贷车贷一还，还得透支信用卡，1-2天还能顶，连着7个月这么干，谁心里不发慌？不过我们话得两头说，所谓逆差都等于败家子嘛，也不一定。这里有一个关键点，就是你花出去的钱到底是买吃买喝了，还是拿来干厂房买机器了？如果进口的大部分是生产设备，是在扩建产能，是在为你自己以后的工业化打地基，那这个逆差的性质就变了。这不是在消耗，而是在投资。就像一个年轻人刷爆信用卡，不是为了吃喝嫖赌，而是交学费学了一门手艺，你很难说这个小伙子要完蛋了，对吧？你可能会觉得他有想法。越南现在就有点像这个刷信用卡交学费的年轻人，接下来这2-3年对他是鬼门关也是龙门。如果能利用这段时间让本土的供应链比例大幅度提上来，等这些新厂房投产了，很多零部件可以自己造了，那进口自然就降下来了，贸易顺差也就水到渠成了。如果做不到，建好的工厂只是别人一个组装车间，核心技术部件一样都造不了，那他就会永远被锁死在这个只赚辛苦钱的角色里。这一点越南政府比谁都清楚，他们的求生欲、发展的意愿在全球范围来看都是相当强烈的。别的不说，光看他这些年政策上的连续性，那种务实想搞经济的劲头，在一众发展中国家里面确实算得上拔尖。
而且它非常可能，甚至可以说正在复制当年中国走过的路，大规模吸引外资，同时想方设法逼着外资把产业链带进来。说到这，我们就得翻翻历史课本了。面对逆差，当年各个国家是怎么选的？结局又是如何？大概上世纪60、70年代到80年代中，韩国经历了长达20年的贸易逆差。那时候韩国怎么补窟窿？主要靠借钱、借商业贷款。这条路的好处是国家保住了对自家产业的控制权，没被外资直接控盆，但坏处是你得还啊。最后的结局大家也都看到了，财阀是起来了，可背后深深扎进了美国资本的根。再到我们自己，1993年中国也逆差，那时候我们的选择是门开得更大，大规模引入外资，欢迎你带着钱带着技术来设厂，同时咬着牙推产业链的国产化。第2年还配合了汇率一次性的大幅贬值。从那之后，中国开启了长达几十年的顺差时代。越南现在它其实没有多少犹豫的，你去看它引入这些外资里头，很大比例甚至可以说最大的玩家就是中国企业。这在无形之中解决了一个很多小国都会纠结的问题，那就是国家安全和控制权的焦虑。你引进的是隔壁邻居老大哥的资本，总比引进大洋彼岸那个向来喜欢在别人家安插眼线的霸主要安心得多。而且这种选择天然导致了一个结果，就是越南的经济正以一种前所未有的深度跟中国的供应链绑在了一起。这既是它的捷径，也是它逃不开的宿命。这时候很多人就会焦虑了，老在后台问我，越南发展这么快，会不会把我们的饭碗给抢了？我的看法是，没必要过度担忧，但也不能不当回事。你看表面，越南工人的平均工资确实只有我们的一半，听起来便宜的要命，但你把账算细了，一个电子厂迁过去，你总不能光看工人工资吧？物流呢？他那边基础设施、港口吞吐能力、运一车货到边境的时间成本和金钱成本是多少？电力供应稳不稳？3天两头停电，你受不受得了？还有土地价格，这几年被炒的可不比我们一些地方便宜。最关键的是劳动效率，一个熟练的产业工人，那不是1、2天能练出来的。你把这些七七八八的引进成本全加进去，在电子组装这种劳动密集型行业，它的综合成本优势其实也是低个 5% 到 10%， 这根本构不成碾压性的优势，更别说要动摇根本了。如果是复杂一点的工业品在越南生产，因为配套不全，好多东西还得从中国运过去，东折腾西折腾，最后成本反而比在国内生产还要高。更重要的是，它想建一个完全独立自主的全产业链，这个难度是地狱级别的。我们今天能登世界工厂，靠的不只是几亿劳动的工人，还有几十年砸下来的天链基础设施，从三峡到高铁网，从高特压到通信基站，还有14亿人这个足以消化任何产能的庞大内需市场。这些东西是无数个偶然和必然堆砌出来的历史机遇，很难再复制一次的。所以越南现在对美国的巨大顺差本质上是什么呢？它是中国供应链的一条外溢渠道。自从美国对我们除起关税高钱之后，很多中国企业马上就找到了办法，把生产的最后一道工序，也就是组装放到越南去完成。这样一来，产品的原产地就变成了越南，可以绕开那个针对中国的限制。但这里面最核心的部件、最值钱的技术，还有最大的利润，都留在了中国本土。这就形成了一幅很诡异的画面，顺差记在了越南的账上，看起来光鲜亮丽，但真正的里子，那些实打实的工业利润和核心价值，依然稳稳地留在了我们的国内。越南赚的那点加工费，连付进口的钱都不够。我们换个接地气的说法，你邻居家小孩想开个小卖部，货全从你这里进的，本钱都不够，还跟你赊账。他卖出去赚了点差价，但大头不都在你这吗？你犯得着担心他以后抢你生意吗？
当然，我们也不能光看着人家身上的破绽。越南这个局最大的风险其实来自于它的买家美国。美国那边现在也不傻，他盯着原产地搞审查，已经成了围堵我们产业链外溢的终极手段。之前对光伏组件动手，那只是个开胃菜。现在这个架势来看，最迟到明年，它极有可能对经由越南转运的电子产品、机械类产品发出严厉的调查，要么给你扣个强迫劳动力的帽子，要么干脆直接征收反规避关税。你要知道，越南这个贸易顺差，在华盛顿眼里不是什么互利互赢，而是眼中钉、肉中刺。一旦人家启动第二次关税打击，那越南对美这700多亿顺差的资助，瞬间就可能崩塌。到那个时候，他用来还政的外汇来源一断，那就不是一个简单的逆差问题了。顺着这个口子往下想，麻烦还不止于此。前面说了，越南的外汇储备就那么薄薄一层，持续的逆差本身就已经让它的货币越南盾背负着巨大的贬值压力。你想一下，一个手里美元越来越少，经济根基还不算稳的新兴市场，如果这个时候全球美元融资成本还高企，外资流入再一放缓，那简直就是暴风雨的前夜。它会陷入一个非常危险的螺旋，因为逆差，所以本币有贬值压力，一贬值，那些国际热线就想跑，资本一外流，逆差就更难融资了。为了稳住汇率，又得消耗更多的外汇储备，这就形成了一个死循环。经历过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的人对这种配方应该不陌生。经常账户恶化，短期外债高，外汇储备薄，这几个条件凑一块，没有几个能平安落地的。再从更大的格局看，越南现在其实陷入了一个结构性困境，就是他想着追求的自主和他现实中正在走的路径根本就是矛盾的。他一心想借着外机的力量最终建成自己的工业体系，但现实是什么呢？他越发展就越深的嵌入越南组装中国大脑这套分工模式里。我们的供应商把研发设计核心模具最赚钱的部分牢牢把住，只把最后那点没什么技术含量的组装环节放到你那里。你看起来是有工厂有就业，出口数据也往上走，但这些东西背后的技术积累你根本摸不到。就算哪天它本土的配套率真的提上来了，你仔细一看，那些配套的企业可能还是中资企业过去开的，这只不过是中资企业的本地化生产，跟你越南自己独立的产业体系根本就是两码事。它就像一个漂浮在巨大引力场周围的星球，看着热闹，但运行轨迹和能量来源永远被那个中心天体牢牢锁定着。那么看透了这一层，对我们来说，应对的策略其实就很清晰了。我们不应该被动的害怕被替代，而是应该主动出击，去塑造一种可控的产业外溢。怎么做？把它纳入我们的体系里来，鼓励更多的中国企业走出去，去越南设厂。但可以通过供应链金融，把上下游的资金流控在手里；通过工业软件，把生产的指令和流程控在手里；通过最核心的零部件供应，把它的产能效率控在手里。这叫什么？这叫软控制。它不是殖民时代的枪炮占领，而是通过技术、基本和标准的渗透，形成一种骨肉相连、打断骨头连着筋的共生关系。当越南的经济发展已经离不开中国的技术、中国的资本和中国市场的时候，它的繁荣就不再是我们的威胁，而是我们迁入东南亚一个稳固的产业锚点。在中美扳手腕，人家拼命想脱钩断链的今天，这一点对于我们建立缓冲地带、分散风险是至关重要的一步棋。说到这里，我们回到普通人能感受到的现实，这种国家层面的经济博弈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关系太大了。过去我们总是担心产业都转到越南去了，我们的工作机会会不会变少？但你如果从刚才那套逻辑里跳出来看，留下的东西是利润更丰厚、技术门槛更高的环节。一个中国工程师在国内调试机器、写软件，背后操控的是越南车间里好几条流水线的运转效率，这比你自己在流水线上拧螺丝创造的价值要大得多。
当然收入也高得多，这就是产业升级在这个个体身上的微观体系。我们真正要关心的不是那些低端岗位的流失，那些注定是留不住的，而是我们有没有足够多的人能胜任那些搞研发、做模具、写代码、控金融的新岗位。所以到最后，我们回头再看越南这场逆差阵痛，它就像一面多棱镜，折射出这个全球化变得支离破碎的时代里一种叫通道经济体的独特命运。它身上既有套利的光环，也有随时被抛弃的脆弱。它的未来能不能走出来，一方面当然要看它自己争不争气，能不能咬牙完成那2-3年窗口期的产业升级。但最关键的是，它在中美这2个巨人夹缝里还有多少腾挪的空间，以及我们中国会怎么有意识的去构建一个分工有层级、利益可控，最终能实现共生共赢的区域产业生态。这不是一个简单谁输谁赢的故事，这是一个关于如何在一个越来越割裂的世界上，通过深度的利益绑定，重新组织起一张以我为主的关系网的故事。看懂了这个，你或许就能理解为什么有些逆差看起来是危机，但处理好了其实是未来很长一段时间的定局。